南华大学进前因为境外学生做散工，而且是做超过时间的案件，被教育部列作是教学品质查核的对象。后来针对学生所上课授课安排，有定出一寡新的办法。学生会即马认定讲新的规定会影响到学生的权益。今仔日和高等教育产业工会做伙召开记者会，要求学校就要做出修改。大声讲出诉求，要求学校修改政策。嘉义县南华大学的学生会参台湾高等教育产业工会召开记者会，讲南华大学为要配合教育部的教学品质查核作业，定出全面性密集巡堂、强制性教课，学生授课袂当超过11节种规定，影响到学生排课甲授课时间的规划。教育部的惩处应该要对应学校的错误啊。如果是拿全校的师生的受教权、教学自由，或者是讲学自由、学术自由来做牺牲的话，这完全是不对的。不过学校表示，这摆规定是专案配合教育部的查核，所有的过程都合法。昨嘛有向学校内的老师来说明。因应这个教育部的教学品质查核已经定了各种其项的办法，那些办法都按照目前学校既定的法定程序来办理所以在按照目前学校的规定，都是合乎程序也合乎学校的规定的。记者会现场伫边仔嘛有教授提出无同的看法，只是伊选择用唱歌的方式，希望学生会甲学校会当好好来参详。教育部为什么要来查呢？不过就是因为在前面的那个事件里面反映了一个教学品质可能需要被确认。OK， 那可是呢，整个事情并没有人讨论到我们的越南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尽可能不要再用对立的方式来进行后面的这些，大家应该要坐下好好讨论。南华大学学生会表示，学校对教育部的查核动作做了上侪无必要的规定，希望学校会当修改。不过学校嘛表示，离教育部要来查核剩无偌济时间，所以会继续甲学校的学生甲老师来说明，希望会当互大家拢清楚目前的目标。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